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坑爱货币的小金啊。今天我为大家开箱的呢，这一款是一款这个与番物玩的一款树脂的这样一个病人的模型，是1:35的这款，名字叫做机甲苍穹坦克机器人啊，数字兵人，编号是 YFWW-1835。这款这个数字兵人呢，我也订购了大概有一个多礼拜吧，最近才发货啊，刚才收到。好，发货之前我把它放到我的小摄影棚里啊，给大家看一下细节。OK，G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KNL货币的小金，一个爱模型、爱科技、爱生活的小金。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这个开箱呢，是一款这个与番物玩的原创的1:35的机甲苍穹坦克机器人，编号是 YFWW-1835。这款数字兵呢，我刚才已经说过了啊，我订购的这差不多也是一周之前订购的吧啊，今天才到啊，不知道为什么这个与番物玩最近好像发货总是有点很迟啊，不知道是不是年底爆单的问题啊。好，我们打开包装的话也是挺不错的啊，瓦楞纸包箱包装啊，然后里面也是这样一个气泡膜，然后里面的大的这样包装盒啊，看一下这里面是一个这个单子，来看一下货品清单啊。好，咱们先把这个包装先放到一边去，看一下它这个包装盒，咱们移近一点吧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外包装盒啊，正面的话是这个产品的应该设计的这个 3G 的一个设计图啊，包括侧面的、正面的，然后看这里它就写了，看一下啊，这里写的是机甲苍穹系列，之德国篇，这里叫埃森克鲁伯坦克机器人，这个是机甲苍穹是一个动画片吗？还是一个动画片？我是不是太清楚？我没看过，不是太清楚啊。还是一个漫画啊。与番原创作品1:35的，编号是那个 YFWW 啊，这个1835。然后侧面的基本上是白盒，还有这个模型与番的一个英文，然后背面的话与番模型的这样一些说明，一封感谢信啊。要求不要做盗版呢，还有这个包装盒可以作为后期配件优惠活动的凭证，如有赠送时也可凭此包装获得啊。然后下面是它的淘宝店啊，制作时自行打磨上色，要用502块粘胶粘合模型，拿到模型后如果遇到运输损坏、缺件、货物错放、放错等情况，请及时与店家联系，我们会为你解决这些问题啊。这款的话价钱也不便宜啊，大概200块多，200多啊，而且还要等。好，咱们看一下这里面包装，那里面有一个珍珠棉的这样薄薄的一层包装，然后这里有一个说明书，来看一下。1835啊，看看这个说明，这不是说明书，这是一个卡纸啊。背面是一个，就是它这个应该是涂装的一个指示吧，一个成效果图。好，我们看一下里面这个板件啊，这个东西还是挺多的，大家看一下啊。把这个小的这些袋装的先拿出来啊，
有一二三三四个小袋啊，看一下。啊，我们先看外面这个大袋里这个散件是什么东西啊？好，我看一下，首先看一下这个，这个应该是就是它的主体的这个部分吧，应该是这个坦克机器人的这个机身的部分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树脂，这个兵人这个模型怎么样造出来的，它是要自己开个模吗，还是 3D 打印，这个我就不是太清楚啊，因为我本身没有接触过这一类的，只是有客人需要我就帮着买，细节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大家看一下，然后这边这个是这个基本上都没有说明书的，因为应该比较简单吧，它这个后面应该有个二维码啊，可能会有一些说明啊，但基本上都很简单，拼上去找空坡拼上就行了。这个部分这是哪个部分，大家看一下，不是太清楚啊，然后还有个这个，这个有可能是炮塔的部分啊，然后这边好，大件的话咱们就看完了，看这个袋子，袋里面小件，最小的这里面应该是一个黑色的，这应该是打磨纸吗还是怎么样，看一下，还是就是一个普通的卡纸吧，看一下，这应该是这个机器人上面的一些把手呀吊环之类的，然后看这边这个，这就是它机器人的一些这几个角的应该液压杆，还有一些灯啊支架什么的，这个的话应该是一些装甲，一些大臂啊，支撑臂啊，这个应该是它的一些下面这个底盘呢，还有一些武器之类的吧，烟囱武器之类的啊。好。今天的开箱呢就到这里啊，如果大家对我的视频感兴趣的话一定要关注我，多多支持小金啊，我是爱模型爱科技爱生活的小金，感谢大家收看，这是一款机甲苍穹系列的啊，德国版德国片的啊，埃森克鲁伯坦克机器人，编号是 YFWW1835的这款1:35的机器人啊，宇帆文的原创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